将这个螺丝拧掉。取下喷枪，然后将喷枪的固定螺丝拧掉。喷嘴片在这颗螺丝里面，用清洗剂将里面的墨渍清洗干净。取下喷嘴片，然后清洗干净。将喷嘴片放在明亮的灯光下，看中间是否通透。喷嘴片的两面，一面孔比较大，一面孔比较小。孔比较大的那一面冲上。喷嘴片放入喷枪盖螺丝里面，然后用镊子将喷嘴片固定到螺丝的正中间小槽里面，螺母拧到喷枪上，固定螺丝拧上。丝拧紧。打开供墨阀，看